心中，我到底是什么呢？我以女娲后人之名起誓，不会让你的阴谋得逞。还来不及说一声，珍重。不，知道了。神佛也不能决定我的命运。我们三人要永远在一起，可不可永远不分开。我们来摆个招招来，玩到了，不然我拼死了本姑娘，就是这个下场。既不回头，何必不忘？仗剑江湖，梦姻缘，仙剑奇侠永流传。我们三个要一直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莫非我就是传说中的武学天才？哪里是天才，分明是个呆子。用一点小法术就把你吓得团团转。七星盘龙柱，我既受命镇守此塔，斩除魔族祸根，乃我职责天命所在，绝不容情。女娲娘娘保佑，我们走到这里是因为我们彼此间的羁绊，并不是宿命使然。我逍遥真没什么大出息，不过我不会让你伤害我在乎的人。